来看一下，今天咱来挑选小柴犬啊，这个狗妈妈啊是在小来的，你看了吗？来看俺家那个小狗去啊，这都是纯小柴犬啊。哎呦，灯光有点暗啊，狗都不错，老板都把狗给拿出来了，看看都胖墩墩的。哎呦，你看这个品相都行，离家围楼还不少嘞啊。那为了这个也自带小脸了，你看这个，这狗妈妈都自带小脸啊。哎，这样看清楚。这个老板给我要的高价格，但是我拿不了那么多。几公斤母你能知道吧？5公里3亩。哎呦，没的那么少。对。这几个都好看。打了几针疫苗了2针苗了。2针苗了哈。哎呦，现在这个多好看，都是纯种的哈。漂洋过海过来的同志们。对，你看这体型多好看。你也别给我要什么1800了，你实实在在的拿你一个，我挑个公的。有1700吧。这是个母的，这个母的好，我看。东西好呀，商业东西。我看都不错，这几个，我看挑哪一个？这是公的，这个是公的母的，这也是公的，这个呢？哎，这也是公的，其实这个也好看。都是小包子脸的哈，耳朵是圆巴耳的。你给我便宜点，我拿你一条行吗？1700有点高，真的。我在俺那边买的话，也就都是1000左右。1000左右。行，这是没的，挑你一个行吗？对，你肯定挑个好的。你说哪个好？我看看。哪个都不能。给我随便拿个公的行吗？你给。哪个都好。这是小母狗，那个是狗妈妈吧？对。那体型还可以了哈。对，狗妈妈，狗爸爸。哎呀，我挑不出来哪个是好看呀。个个都好看。我想想哪一个看不清楚了，这挑花眼了，狗一多都挑花眼了。我觉得这个好看。这个你说最少多少钱？1600吧，最低了。1000行不？1000都把这个拿走，你还得干活去，你对吧？我不耽误你干活去了，你这装修房子了。你看俺这房子狗住的都30一平，你看我给它干多少？狗30一平啊！哎，真的大哥，你看这个多少钱？我把这个给你拿走，行吗？不行。1000块钱行吧？那不了。我拿你2个多少钱？那2个3000。一个都1500了是不？对。其实那个也好看，这是公的母的。我拿你挑你2个，你给我便宜点，这个体型好，就一拉长，小斗柴，这是母的呗？行吗？拿你一公一母行吗？你给我便宜点。3000块钱。2000块钱行吗？不卖。2000块钱给的不少了。不卖。柴犬现在难卖啊。柴犬难卖也不卖。过来，这啥时候能翻白啊？你嘴巴那么黑啊？再过个1个月就肯定能变成这个了。再过1个月白不了呢。白保证白。白不了，来找你哈。你看他爸爸的脸，看。你看啊，都是自带小脸的哈，小柴犬。哎，再给我便宜点行吗？不能便宜了，俺备钱，俺打疫苗，俺喂狗。你不就打2针疫苗吗？打疫苗，俺狗2000，俺都是钱呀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条，8条拿你2条，有要的再来拿。你说最少多少钱？3000。有点高，3000拿不了，真的，3000真拿不了。拿不了。因为这个爷们儿他也不愿意忒贵了吧？我便宜点啊，便宜点啊。便宜点，你便宜点。没法便宜。那你要这价，那我只能走了。我价格高，我肯定拿不了呀，1000多一个，我咋拿？你说了，2个就2900吧。你这，哎呦，这让100，哪有一个狗才相当于让50？有点高。我说真的，你要这样的话，我真得走。那你走吧。我再给你加点行吗？你看你最少让多少钱？一个狗给你加100，2200，这关么？2200拿2条。不卖。你要不卖我就走，我不给你下车了。我看你家的狗啊， 2000吧。哎，你那要的不是价，1400一条了。对。忒贵。你忒贵了，你别要。那不要你给我报条路费吧。你关键你上别的家能有咱这种品相吗？品相是不能，比集上那些好多了。
这个真好看，这几个，我真想弄那家的狗了。你再给我便宜点行吧？拿的多，那你两个有要的还再来拿嘞。你拿完也不能便宜。这红毛是咋回事？这玩意红毛是咋的？小孩也想留做计划的。哦，想留下来。行吧行吧，哎，差不多了，大哥，我来这一趟不容易，你这边是山东，个个都膘肥体壮的。我也不易。这也不能看，这个是没的，真不能。行吧，我拿你2条，我这给我拿出来。刚才是这个啊，一个这个，你给我拿这个公的先给我留着，再给找一个，再找一个，这个，对这个，这是公的没了，2个公，行，拿2个公的行，最少多少钱？最少2800。有点高，再让点行吗？再让1口就要了，你再让1口。让你2吧再。你别，你200让，再让1口。让不了了。抓紧时间，抓紧时间，我得走。让不了了，让不了了。抓紧时间就要这2个。你俺搁网上卖都卖3、4千了一个。你别在网上卖了，你就说卖给我这2个最少多少钱，我还再帮你买这些，行不？2800。你有点高呀，我跟你说，再让1口，抓紧再让1口，行吗？你要能拿都能拿2700，不然的话少我不卖了。2700、2600，这都成交，2600一个，关到1300，行不？拿走吧。我再看你这狗妈妈，这是狗妈妈的。自带小脸的哈，你看它这个狗，确实这尾巴都沉重的哈。哎呦，你看这是上一这狗妈得有20多斤。来，你帮我拿下去吧，啊！你抱起来看看。你这那嘴巴有点长，但是脸蛋挺好看的，怪干净哈。好嘞好嘞，那2条给我拿下去吧，走。来关注一下啊！你家的车圈咱以后还得来买啊！他家的车圈确实好。来关注一下，来弄个照片啊！好嘞。